如果那天平静无风，如果他从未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我答应过的事情一定会做到的。只要你在风里，我就能感知到。今天你属于我，我只想在你的世界中成王。我要你的时间只为我停止。找到你了，不许再离开我。你的眼里是明月，现在你还来得及逃走。那么残酷的真相是否就不会显露？我绝不再被感情阻扰，不能回头就走得更远吧。你的世界不会再有周琦了，这一切早该结束。在相遇的时候，我不曾预料到这段恋情会如此令人难以承担，但也不舍抛去。终于又见到你了。